现在给大家5种鼾声，你们猜猜哪种有生命危险？不用猜了，都有生命危险了，因为它们都有一个共性，就是2次呼噜声的间隔过长。那这样的呼噜应该怎么治疗？今天咱们聊有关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的问题。我的妈，这个名字有点冗长啊！大家好，我是兔八路。哎呦我天，我头一次觉得我这名字这么的俏皮。朋友们，吃饭来支持。打呼噜的不同曲风确实可以反映出你身体出了哪些问题。一，打呼噜是如何夺走你的生命的？如果咱们的呼噜声是这种在暂停后有一个明显的喘气声的，建议赶紧去医院看看它。呼吸暂停就很可能会有类似这样的日常表现，因为我们啥时候需要大喘气儿啊？那肯定是都憋得不行了的时候啊。那这个时候什么减肥呀、戒烟戒酒啊，那都是后话了呀。那可以先去买一个小喷雾啊，照着鼻子和嘴分别呲呲2下，那可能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因为打呼噜乃至呼吸暂停的罪魁祸首，不就是睡觉的时候我们躺下了、放松了，这个软腭呀、舌根啊就咵塌下来了，从而把气道变窄了嘛。那虽然这个气道窄了，但咱们吸入的空气总量是不能变的呀。那你要是变了，那不缺氧吗？那为了维持吸入的这个空气总量不变，空气的流速是不是就得增加呀？那增加到一定程度，就形成速度方向不规则的湍流。那湍流来了，叮咚一顿乱撞的，带着软腭呀、舌根啊这些个软组织一顿震动，可不就形成呼噜声了吗？那恭喜你，你现在不仅学会了解剖学呀，你还学会了流体力消化。哎呀，点赞吧，等啥呢？这都属于知识付费了呀！就你不觉得你现在这个脑子里啊都是智商吗？就都往外漾啊！小喷雾啊，里面会有一些油啊、脂啊这些个润滑剂，来减少软组织的摩擦和震动。那这就是物理学了呀。那还有一些柠檬酸呐、单宁酸呐这些个收敛剂，可以紧软腭、舌根等软组织过度放松，那你气道不就打开了吗？从而起到一定缓解打呼噜的作用。那如果咱们经常是睡觉，哎呦迷迷糊糊的醒来，不是那种垂死病中惊坐起呀，是啊，这几点了？长呼了口气，马上又迷迷糊糊的睡过去了，是这种很轻的醒来。那有时候你可能都不知道你醒了呀，是由于睡觉的时候引起了呼吸暂停，导致这个大脑啊受到了缺氧的威胁，随即发出了紧急的信号，让身体醒来。那这个时候白天的症状就出现了。如果你感觉你平时怎么睡也睡不醒，而且早晨起床的时候脑袋呀特别的疼，尤其是额头或者后脑勺啊这2个地方疼，因为这2个地方血管丰富、神经密集呀，赶紧去医院看看呐。呼吸暂停就很可能会有类似这样的日常表现的，因为缺氧啊、二氧化碳堆积呀，这夸的血管压力大，啥都来了。紧接着记忆力越来越差，情绪越来越不稳定，口干舌燥、高血压、冠心病、脑血栓、哮喘，凡是跟缺氧有关的病啊，就都来了。那晚期就是植物人啊，但这还不可怕啊！有13篇研究显示，晚上睡眠呼吸暂停的人发生阳痿的概率为40.9%到80%不等。但这也好理解呀，那你说咱都缺氧了，那血流量肯定是也得下来了呀，那该充血的地方都供不上血了，可不就萎了吗？那该怎么办呢？2. 如何防止打呼噜被憋死？如果说小喷雾或者是其他的小妙招啊已经不好使了，那大家就可以用一些可以持续给气道打气的仪器来给这个咽喉部的软组织撑起来。那你这个软腭呀、舌根啊都撑起来了，气道不就通畅了吗？气流也不湍急了，呼噜声就没了，呼吸暂停的风险也没了。但说实话呀，这个东西我也买了，钱不钱咱都另说呀。它确实是有用啊，但关键它带着不得劲儿啊，不习惯呐，所以这个东西它只能是暂时缓解。要想彻底改善打哈的问题，
第一个还是减肥呀，因为体重大的宝宝，他脖子上那个脂肪啊一般也多，那一躺着，那通过重力就给气道压扁了。而且不光是脖子上一圈脂肪啊，那肥胖往往还会伴随着咽喉部软组织的肥厚。那你说你这个地方啊都跟着长胖了，那不就把气道的空间给挤窄了吗？其次，大家可以试试啊，通过干漱口的方式和用舌头扫牙龈的方式去锻炼软腭和咽喉的肌肉力量。哎，我这有牙周炎，那这个地方的肌肉练紧实了，不就不容易塌下去了吗？气道也就不容易狭窄了。那这个有没有用的？反正也不耽误啥呀。啊，你还能知道你有没有牙周炎呢？哦，我的妈呀，我这边怎么还有个口腔溃疡啊？那最后就是戒烟戒酒这些个日常提醒，因为它们都会引起个炎症啊，麻痹个肌肉啊，导致这个气道变窄，从而引发鼾症，甚至是呼吸暂停。到这里再给大家列一个其他有关缓解打鼾的注意事项表格，记得点赞收藏一下，回去慢慢看。好，那今天的打呼噜小课本就到这里了，不知道是否有所收获呀？那最后要提醒大家，打呼噜啊，并不是睡得香，而是你的软组织过度放松了。那这种放松不仅不能让你休息更好，反而会让你的白天精神更差，甚至还有危及生命的风险。那希望大家能够早点意识到这点，请点赞转发给你身边的人。哎，那你说咱都讲完这个打呼了，那这个。哎呦我的妈！这个牙周炎呢，大家想不了解呀？那如果点赞1万的话，那十分感谢大家支持。最后的话，关注这个提高学习效率 ，peace。新的一年新的气象，有了新的力量，把个今年必须的。